好了，我的很丑很丑的 garden tour 从这里开始。这个 monster 是那个叫什么？藤三七，它从这里一直长，从这里就往上面长，叶子应该比我手掌还要大。今天应该可以把它摘下来吃一顿了。然后这个不知道是什么，令箭花还是叫什么花？很多很多的花苞，应该很快就要开了。然后这是你看看这叶子，我的藤三七的叶子，很大很大。很大很大，然后这里是另外一颗不知名的，是朋友给的。这个是我的，这个不知道什么，叫 sweet tea 甜豆花，有很香很香的味道，我比较喜欢。今年是第一年种，但是我觉得我应该是每年都会种，因为它很容易长，然后味道很好。看看我的佛手瓜和番茄都长疯了，这颗番茄是去年过了冬，然后今年就开始有了，但是好像有病了。我估计可能会把等佛手瓜再长大一点，我估计可能把它拔掉了，因为这里，引起很多老鼠过来这里安家。然后这里是我一颗叫什么，我也不知道，把它埋到地上，半地栽，这个地方它好像很喜欢。然后这里是我的薰衣草，是从 neighbor 那里拿了一个枝条回来，现在是被番茄盖住了，好像味道不是很重的薰衣草，我也不知道。这里过来是刚刚修剪了的，我也不知道啥名字的。这是另外一个颜色的那个，叫不起名字。这两颗豆子，我也不知道什么豆子，忘了把它埋下去。但是本来长了好多颗的，就被祸害了，不知道被什么吃掉了，所以我就把它盖起来。这里是自己长出来的桃树。这里是番薯藤，又可以弄一颗来吃，弄几个来吃。然后这边是我的花，自己长出来，这些都是自己长出来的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品种。然后我的枸杞又开始有白粉病了，哎，每年都这样，所以我其实是不想要它，但是它你自己你看看。到处都长，到处都长。你这从这里这个缝隙里面也长，这里也有长了3颗豆子，也不知道是什么，忘了什么品种，要不就是丑豆，要不就是那个黑豆，我也搞不清楚。这个估计是山药，看看吧，就随便种，乱种。对，今年比较惊喜的是我的大丽花，好漂亮！我的大丽花，就从 Costco 买的，好像是好多好多个那个球茎吧，我就把它埋到这里，它就长，那真的是很漂亮，非常非常的漂亮。然后不同的颜色，这里还有一颗这种颜色的，你看看，看看我的。
好漂亮，真是。希望我明年把今年把它保管好它的球茎，明年再继续种。然后这个番茄不知道为什么发黄，也搞不清楚。不知道，就随便种吧，因为太忙了，工作啊什么的，好像没有时间管它。这个是我的黄瓜，哎，这个可以摘给女儿带走，今天还不错。这个可能要弄一下。然后这个是我的无花果，好像很不错。麻烦了，开始有那种这种夹，这个不能让它长，这个一长开了就很多。这个丛林里面就是我的枸杞，但是就是每年都长白粉病，不知道你们有什么方法可以预防白粉病，很讨厌，所以我都不想种它，但是它自己又好像很容易长，所以我就留着它。你看看到处到处冒出来。我的我的紫芦笋，吃过好多条了，但是就是种的太少了，就这样看看。我的木瓜在里面保护着，也不知道行不行。不管了，反正就这样吧。